家好，欢迎收看天宇犬舍，我是田宇。我身后的这是8只小柴犬，7只赤柴啊。来告诉大家，1只黑柴，分别是大熊和巨兽丸的5只小柴犬，大熊和这个喜兽丸的3只小柴犬。其中啊，这3只小柴犬呢，在星期2的时候就要飞往新家了，分别是一个成都，一个新疆喀什，一个这个浙江的绍兴。这3只小柴犬啊，它们的疫苗啊都已经做完了。为什么那个要等这么长时间呢？因为这个3针辉瑞加巴做完啊，要这个马上要3个月，并且啊，它们的驱虫啊，你像球虫啊，白耳驱那种绦虫啊，都已经驱完了，3次的驱虫，3次的疫苗，并且它们吃的这个干的狗粮不用泡，非常的省心，这么到家也非常的好喂了。所以说，非常感谢这3位客户朋友啊，在犬舍预定这个喜兽丸的孩子，等这么长时间，非常的感谢，等了有2个月、3个月的样子。然后这边这是5只小柴犬，它们呢已经是昨天已经慢慢断奶了，慢慢断奶之后呢，这是大熊和巨兽丸的孩子哈，3月28号出生的，40天的样子，已经完成第1次驱虫了，再过5天呢，给它进行第1次的免疫。首先这5只小柴犬，你看，这是黑柴，这是黑柴，这是黑柴的胸花，哎呀，玩土了，看，这是黑柴的胸花，还有它的脸颊，这个颜色分配啊，包括它的这个身体结构是非常棒的，这鼻子上有点土，是非常棒的。它的新家是这个烟台。这一只，看。这只小柴犬，它的新家呢是北京，它的新家是北京。这是一窝当中啊，哎，只有1只小公柴，这是小公柴。它的新家呢是四川成都。这只小柴，这只小柴，看。这只小柴的新家是个济南，正在扒坑，这个鼻子上还有灰。这个新家也是北京。所以说每一只柴啊，它的这个身体啊各有特点，但是呢，绝对是最可爱的。因为这种柴，您预定之后啊，您可以从它出生几天，哎，到新家。这全部透明这个过程，包括他的父母啊，什么样子的啊，全部透明。就是您可以在视频当中啊，直观的看到他的成长，包括这3只小柴，有些这个朋友您往前翻都有他们的视频，从出生到长这么大，都有他们的视频。所以说，感谢朋友们啊对我的信任，有很多朋友和我说催更视频啊，说实话。最近特别忙，有点忙，因为犬舍生产的母柴啊有点多，你打扫卫生啊，吃喝拉撒睡啊，要照顾它们，确实很忙。因为这个犬舍毕竟是一个副业嘛哈，还有工作跑来跑去特别忙。你看这5只小柴，等到它2个月之后啊，哎，3针疫苗做完就可以去新家了。等到那个时候是7月份、8月份的样子。然后就是为什么？大家可能担心天气那么热，它运输不会有事儿吗？你像我这里啊，都是用最短的时间去运输的。你包括先和托运联系好这个去他们新家的车的时间或者空运的时间，就是提前2个小时送了去，给他们提供干净的水。航空箱外面啊，可以放一点这个冰块，全程用这个空调车运输。包括和买家商量好这个运输的时间。运输的所有的风险都是由我这边承担的。还有这个到家之后，有朋友们出现疾病怎么办？保多少天啊？你3针疫苗做完啊，我就这么肯定的说，它99%都不会生病。到家之后让它好好休息，给它一个充足的环境休息，给它一个干净的饮水。所以说它到新家之后呢，给它一个非常安静的环境，让它休息，让它睡好觉。运输它坐车也很累，是不是？因为我的狗粮袋里都有。1小袋1小袋的狗粮，它在犬舍吃多少，我给这个朋友们包好，然后回家喂给它，让它好好休息一下，是吧？吃点益生菌，再喝点清水。第二天基本都特别的精神了哈。到家之后不要洗澡啊，前几天不要带出去这个乱逛啊，这都是注意事项啊。
3针疫苗做完，它抗体合格，你像它不会得传染病，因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现在的疫苗啊，包括狗的疫苗，它这个效率是非常高的哈，确实非常高。但是我这里驱虫还有做疫苗，都是给买家朋友、客户朋友拍视频拍过去的，包括他们1星期的这个成长视频呀，都会有这个很好的沟通。我之前啊，一开始做这个犬舍的初衷啊，就是想做一个家庭的一个小型的犬舍，养这么10多条犬，10多条柴犬，现在慢慢的也做起来了。不要养太多，因为你养太多了啊，你钱可能赚到了，但是啊，你绝对不会那么仔细的去对待每一只柴犬，每一只小狗。你像我这个，养了这10几只哈，一到这个繁殖季节，虽然说1年生1次，分成 A、B 组进行繁殖的，但是也非常累。一次的话生个5窝6窝哈，因为这个犬的发情是集体发情，你很难掌握，你很难照顾好。就像现在我这里就5、6窝的这个小柴犬哈，也非常累，确实非常累。你晚上要起夜，早上起的也非常早，我差不多要5点半我就醒了，我就要开始忙犬舍了回来。晚上的时候也睡得很晚，包括他们你看照顾得很活泼哈，也是非常累的。所以说今天啊和朋友们交流一下这个小犬的成长日记。好，今天我们的视频到这里，大家拜拜。